啥？企鹅还咬人？我叫王小怪，在海洋馆谈了块地养蓝环章鱼。今天录企鹅的时候，发现企鹅居然下蛋了！能是企鹅蛋吗？这事儿能让咱俩遇到？姐夫，我查了，企鹅蛋就长这样啊。确定吗？差不多。这饲养员没发现？哎，企鹅溺水了！啊？没有啊，哪溺水了？哎，姐夫，你干啥呢？啊，没事，我找统一喂企鹅。哎呀，还是这么近，我第一次看到企鹅了。这得拍一下，回家孵蛋去。你会孵吗？不会呀，不咋整啊？要么我们跟他俩学学。先撞。咋了？企鹅又溺水了？把企鹅老师展示一下，我保证你孩子在我那儿吃新的喝咸的。来，我把你塞屁股底下。我蛋！小舅子，你快想想招！这跑的也太干脆了。这玩意儿据说20来万一个，不得让我赔呀！这企鹅蛋还冒油呢，你拿我咸蛋干啥呀？你把咸蛋往这里放干啥呀？我早上单位发的辣这个了。这么的哥，你想吃啥？我请你吃个饭吧。你请我吃饭干啥？没啥，你就当替我省了20万。告诉大家一个好消息，新袋鼠你转过来一下的。到了。上一只袋鼠因为腿部受伤感染严重，需要截肢而死在了麻醉的手术台上。打那以后，我就不想再养袋鼠了。直到2个月前，饲养厂给我发了一个视频。当时我问他这无毛猫怎么长个鸡爪呢？完了，人家告诉我是袋鼠。它是当时出生之后也不知道拥点啥，母袋鼠给它扔袋外面了，不喂奶也不让进袋，最后还是饲养员给它拿家去人工喂奶，一点点喂大的。听到这儿我就把钱打过去了。我说这袋鼠八字挺硬啊，往后余生啊，我保你锦衣玉食。看看我给你准备的家，头茬嫩芽烘干的提莫西草铺满了，给你当垫材。粑粑尿随便拉，拉完咱就换。别人家袋鼠的食物到你这儿只配做个地铺，但可能是因为奶粉没有母乳有营养的关系，导致它在该断奶的年纪不断奶，也就是说我得喂奶6个小时一遍。这个袋鼠不便宜吧？私房钱没少攒啊！是不知道什么时候可以不喂奶呀？断奶后的粮我都准备好了，小麦草、紫花苜蓿、各种优质的提莫西草以及龙猫粮。养龙猫的应该知道这2个粮是什么档次，但只要它不断奶，这些玩意儿全用不上。要不要给它整点离乳食品？草食性动物的离乳食品，来点青汁儿啊，正好我不爱喝。怎么刚来就吃我螃蟹，还是个母的？我叫王小怪，今天到了一只你们一直让我养的金色浣熊。这小可怜造的太埋汰了。是不是那个叫什么王小怪那个？应该是。哎呀，别认出来有点不好意思呢。看我给你准备的新家。不好意思，家里没收拾。你先出来溜达会儿，我给你收拾立正的再来住啊。搞定，来看我收拾。这玩意儿还拆家呢？手机没给我拽坏吧？啥玩意儿？这螃蟹不搁网兜子里呢吗？你别下来啊！得给你夹了。你是拆家拆累了，上来吃东西来了，你还吃个满黄呢？起来，滚犊子！我这1点无良满黄母，一共2袋螃蟹，你咋那么会挑呢？公的不开，撞开母的，能咬我不？啊，真香！哎呀，拿来吧你！你这蟹黄是一点没给我剩啊！得了，给你吃吧，我先抓别的去。这日子真没法过。好一个，浣熊呢？你想出啥？哎，要么干脆不管它，让电鳗电它一下，长长记性呢。算了，这大铁疙瘩电完了我都不知道给它埋哪。你别给我整卖萌的死出啊！干一身蟹黄还好意思卖萌呢？人家那浣熊要么叫干脆面，要么叫方便面。我给你起啥名？蟹黄面呢？完了，现在还有个尴尬的问题，这螃蟹有了网之鱼啊！要不把浣熊放出来，让它地毯式再搜索一遍？蓝环章鱼又死一只？难道是我养死？不对，不可能！让我先冷静的推理一下。首先排除被我养死的可能，门窗并没有被打开过的痕迹，又是一场密室鲨鱼案件。仅存的目击者并不具备指控犯人的能力。密室、水循环系统、死章鱼，等等，他的手，我知道了。心机子蛙，一字猫，一刀刺，凶手就是你，季新罗。哎，他好像死了，那就是你。无有，同样都是有毒的水生动物，蓝环章鱼被打造成顶流，圈粉1000万，而你却从未被我拍过，因此你对蓝环章鱼怀恨在心。小袋鼠的到来更是直接击溃了你内心最后的理智。凭什么刚来的袋鼠我都能连续拍2期视频，而你到了2个月却从未上镜？而真正导致你鲨鱼灭口的理由，便是昨天早上你看到我跟袋鼠在鱼缸面前卿卿我我，甚至共进早餐。殊不知那只是我最近减肥在。于是你释放了你的微毒，通过鱼缸的过滤系统毒死了剧毒的蓝环章鱼。但你没有想到的是，蓝环章鱼死后仍然用手指着你，暴露了你是凶手的事实。其实每次拍视频，蓝环章鱼都会叫我带上你，甚至在他的遗书里写的都是以你为主角的剧本，而你不配。哎，这章鱼怎么好像没死呢？
你还要推理的对吧？我就说我不可能养死蓝环章鱼吧。前几天不是蟹黄面给我放跑了4个蓝环章鱼，最后找着仨了，最后一个让我找着了，就在电鳗缸右手边角落里被干成鱿鱼丝半成品了。收尸！我现在不知道我该高兴还是难过。就我死了个蓝环章鱼，但我不用搬家了。而且我记得当时也有蓝环章鱼跑出来干在地板上过，当时我就是这么往下抢，用的就是铲子。就我这技术练的，不出去卖铁板鱿鱼都白瞎了。这玩意儿好啊，死亡现场自己能留圈白线儿。来看看你造的孽来！就这么一个人畜无害、可怜的小生灵被你，这不能吃，不能吃！好悬一尸两命。你先搁这待着，这都是之前离去后没有什么味儿的前辈们啊，有味儿的都让我埋河边了。还有你，以后再放我蓝环章鱼，别逼我给你做局。我的妈！丢人呐！我成为了我们区第一个被浣熊挠伤而接种狂犬疫苗的人。你别以为没人治得了你啊！从今天起，你叫奥利奥，我送你去训狗学校。没有别的要求啊，老师。蓝环章鱼丢了能找，浣熊挠我它能咬。1个月后我去接它啊，老师。就按照搜救犬和警犬那么给我训啊！等死吧你！那狗走了，剩点狗粮你吃吧。搞1个月再搞坏了。王小怪家到底养了多少宠物？你们不是一直好奇吗？今天来给你们好好盘点一下。首先，有毒的分别有蓝环章鱼、旧脂，前2天视频刚数过。完了，鸡心螺若干，主要是养多少我也不知道。还有这个毒油，还有一只熟热蟹，这玩意儿人吃了是能中毒的啊。以上的东西在海边看着，能躲多远躲多远啊！实在不行买个站票连夜跑回家。然后是没毒的，斑马鳗1条，寄居蟹若干，饲料螃蟹1堆，但是一天比一天少。雀尾螳螂虾1只，几十万粉丝的时候就有它，但不知道为什么养着变性了。体长1.3米的大电鳗1条，碰一下能给人电休克的那种。黄金河虎1条，在冰柜里冻1年了，一直就想尝尝啥味儿，但是没有脸吃。原澳1只，我对象养的。巴西龟3只，8岁那年买的，活到现在。以上是在水里游的，仅限于养在我家的啊，送给海洋馆的和拿给公司的不算。然后是爬行类宠物，截角手工有7、80个，蓝蛇石龙子8只，巨人手工今天新到了1只，养爬姑娘送给我们的新婚礼物。龙纹翡翠1对，一蓝一绿，蛇100来条，加州黑王、猪鼻、牛蛇，因为怕蛇人比较多嘛，所以我没拍过。最后是没雪豆，天上飞的有玄凤鹦鹉2只，地下跑的有狐獴5只，外加1土拨鼠。我每天都得确认一下它是睡了还是死了。边牧1条，现在正在训犬学校学习各种技能。还有一只金色的浣熊，也是导致我打狂犬疫苗的罪魁祸首。大概就养了以上那么点玩意儿。还有人总问我养的动物我最喜欢的是谁，那必须是我媳妇儿啊。那么为什么今天她没出镜呢？这不刚结婚吗？岳父岳母说先拿家养2年，过2天再给我拿回来。今天到了一个集神奇与诡异于一体的生物，外表看似平平无奇，仿佛盘踞在斑驳的城门旁边的那块老树根。石板上回荡的是在等啊，但是一旦你给它入缸之后，你会发现这盘老树根居然在动。这一盘仿佛海中微景观森林的生物叫匡蛇尾啊，跟海星是近亲。当你把它看作是海中的微景森林的时候，你会觉得神奇而又神圣。可是当你知道了它是一个浑身长满触手的动物之后，有没有瞬间觉得好诡异？我现在拍视频，我后背都是凉的，我就有一种感觉，就是小倩她姥进我这缸，但是加速镜头下的她却是这样，像一棵海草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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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随波飘摇，海草。看完它以后，我再看我截角手工产蛋盒里面的苔藓，我感觉苔藓都好像会动。这个视频是上个月拍的，当时我的截角手工荣幸的产下了2个蛋，但是有一个蛋吧，就是颜色发黄，外壳还稀囊过的。这个蛋就是运气好了能孵出来小手工，运气不好的话应该就长毛了。然后我今天一看啊，皇天不负苦心人，它终于长毛了，废了。更要命的是，看完匡蛇尾之后，我感觉这个蛋上的毛都在动。爱吃毛蛋的吱个声啊，白给。